大叔，这个可不姓吹呀、啊。不过这质量还真不错，那是当年老子能出生就是个奇迹呀、啊。大哥，让个地儿行不？你自己占多大空啊？我就随便去。你给我松开！我不松，快点松开！我还没孩子呢，我入不住。弟弟，快开门，我要回家。哥几个，快点跑啊！都跟不上镜头了，我还想给你们拍个特写呢。你怕不是找不到对手才当的摄影师吧？他这样摔倒，会不会也像男人一样疼啊？不会，他只是受伤后流了7天血，后来每月都流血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跟谁俩呢？啊？装什么玩意儿？还有你，敢欺负我家狗，你给我下去！我去，这怎么还有俄罗斯人啊？姐妹，挡着垃圾桶了，你站这让我怎么扔垃圾？这游戏让你玩的，资本家看了都惭愧，犹太人看了都流泪呀。还好还好，我也就只能拉一点点。快点了，来不及了。好了，知道了。铲屎的，从哪整的红酒？味道挺像那么回事啊。这种好酒应该不会上头吧？耶！哎，这破楼梯。别乱动！我家狗子以为我在看电视，就偷吃了一个饺子，结果发现我在看它，把饺子又吐回碗里了。那你家这狗子可够聪明的，知道吐出来一碗都是它的了。大哥，咱们有话好说呀，你这么整我，是不是有点浪费资源呢？这才6月天就这么热了，得亏家里风扇多。要不然还真得热死了，就你这死了也不会发臭啊，还不臭呢，昨天放了个屁都给我自己熏晕了。